大家有没有发现，最近联盟上架的活动越来越有良心了，新手玩家也越来越多了。那么联盟对新手会有什么样的奖励呢？估计有很多新手玩家不知道领取，那我来教你们。我们先点击首页上面的新手专区，就可以到达页面了。只需要连续登录，就可以每天选择领取一位英雄。前五天是每个位置都能选一位，第六天直接领6300蓝色精粹，第七天直接领取厄运小姐的永久皮肤。除此之外，升级也有很多奖励。我们点击下面的等级奖励，每一级都会有对应的奖励。先带大家看看所有的奖励列表。一共有15级奖励，第12级的时候能领取海克斯宝箱和钥匙，就能抽取一款随机皮肤了，运气好还能抽到龙虾呢。除此之外，我们点击下面的新手礼包，有5种礼包供我们选择，看大家自己喜欢的位置，有喜欢的英雄或皮肤就可以考虑入手了，整体算下来还是非常良心的，你们觉得呢？我们点击下面的英雄推荐，就可以看到刚那些英雄的教程和攻略了，还是很详细的。大家觉得联盟对新手的待遇怎么样呢？觉得本视频对你们有帮助，就点个关注吧。我们下期再见。